Standard Chinese, a modular approach. Traveling in China module, unit 1, tape 2. This tape begins with a conversation reviewing all the new words and grammar presented in this unit. Professor James Armstrong, the leader of an American tour group visiting China, is talking in his room at the Beijing Hotel with Chen Guoqiang of the China Travel Service. Later, they are joined by Beth Troiano, an American linguist. 阿姆斯特朗教授，你好，休息得怎么样？还累不累？还好，不太累了，睡了一个钟头，好多了。你坐，你坐，不要客气。对了，我还忘了问你，陈先生，我怎么称呼您好呢？您就叫我陈国强好了，在走廊工作的老王知道我，您有事就叫他找小陈，他就知道了。老王，小陈，有意思。对了，你来有什么事儿吗？是这样的。 我来找你是想再和你谈一下你们的旅行计划。我们在纽约的时候，这个计划已经差不多安排好了。是旅行社安排的。最近旅行的人相当多，我们最好再谈一谈。当然，当然。不过你知道贝斯吧？贝斯，我想想啊，贝斯，特罗安诺小姐。一点不错，正是她。她比较了解我们这20个人最希望参观的地方是什么。我们请她来谈谈，好不好？好极了。 要不要我去请他？不必，我打个电话。教授，您觉得北京饭店怎么样？还可以住吧？不错不错，就是时间长了会觉得空气不好。哈哈。我来了，这位是陈国强，中国旅行社的。你好，我是贝斯特罗安诺。欢迎你来中国参观访问，听说你是搞语言学的。是。所以你的中文那么好。啊，现在很多人对中文有兴趣。 中文好的人越来越多了。是的，是的。好，现在我们来谈一谈旅行计划的事。这个计划最好今天、明天两天全部安排好。好的，好的。我们这次来的20个人，大部分是学者、教授。在纽约，我们已经和中国方面联系过了。我们对中国的工农业情况、教育情况都很有兴趣。你们这次主要是在上海、北京这些地方参观访问，是不是？对了。 还有，我们有很多人对中国的东北地区非常有兴趣，特别是大庆这个石油城，不知道我们是不是可以去参观？去大庆大概没有什么问题。我们还要去那些有名的地方，像苏州、杭州、黄山、桂林什么的。这些地方和中国的历史文化有很大的关系。到中国来，这些地方不能不去。当然，当然，这些都已经差不多安排好了。那好。 我可以不可以到中国的西北去一下？哦，去西北，这有一点问题。怎么呢？是不是因为时间不够啊？对，时间不够。我想你们在中国就有4个星期，华北、东北、华南、西南，把时间差不多全占完了。下次来中国再去西北吧。你看好不好？对不起，我搞的是语言学，内蒙、新疆一带我真想去。他研究的主要就是中国的少数民族语言。 嗨，真对不起，我还以为你搞的是普通话呢。没关系，没关系。不过有机会我还是想去西北看看。对了，云南、贵州、广西一带也有很多少数民族，你去桂林的时候就可以做点研究了。哦，南方跟北方的语言不一样，要是有办法，还是帮我安排一下吧。这事有点麻烦，等我和领导研究一下再说吧。哎，你再想想办法，如果可以安排。 那对贝斯是很大的帮助。对了，您试试看。这样好不好？你们访问了北京和大庆以后，阿姆斯特朗教授，你们19个人还是去上海、苏州、杭州、桂林。特罗安诺小姐跟另外一个旅行团去西北，离开西北以后，也就是半个月以后，您再经过上海到广州。嗯，那我们还是一起从深圳离境。对，你们看怎么样？也许这是一个办法，不过行不行？ 还得我们研究了以后才知道。在我们的旅行团里，我还有几个朋友，我也得和他们谈谈，想想怎么样好。我们都研究研究，再做安排。不过我们得快点。好的，我们晚饭以后再谈一次。你想怎么样，贝斯？来得及吧？我想可以。那么就麻烦您了。没有什么，我希望能安排得合适。回头见。谢谢您，回头见。 Next is an exercise which reviews all the reference list sentences for this unit. I'll give you the English and you translate it into Chinese. Then a Chinese speaker will confirm your answer. Here's exercise 1.
How should we address you? 我们怎么称呼您好呢? People who come here to visit all call me 老王。来这里参观访问的人都叫我老王。What do you think would be the best way to arrange this? 您想这件事怎么安排比较好? I think it would be best to wait until I've contacted Shanghai and then we'll see about it. 我想最好等我和上海方面联系一下再说。I've heard that you're an expert on the dialect of this area.听说您对这一带的方言很有研究。Oh no, I just know a little about it. I couldn't say I'm an expert. 哪里？我只是了解一点，谈不到有研究。China now produces most of the oil that it uses, isn't that right? 现在，中国用的石油大部分是自己生产的，对吧? No, they produce all of it. 不，全部是自己生产的。Most northerners can speak the standard language, can't they? 大部分北方人都会说普通话，对不对? Oh, not just northerners. A lot of southerners speak standard Chinese pretty well, too.哦，不只是北方人，很多南方人的普通话也不错。Tomorrow I'm going to leave the country from Shenzhen. 明天我就从深圳离境了。Oh, so soon. I thought you could go with us to Suzhou for a few days. 哦，这么快，我还以为你能跟我们到苏州去玩几天呢。You've been to Manchuria and the Northwest, haven't you? 东北、西北你都去过了吧? In Manchuria, I've only visited Daqing, and I haven't been to the Northwest yet. 在东北我只参观了大庆，西北还没去呢。You go ahead and leave. I'll be right there. 你先走好了，我就来。Okay, see you in a while. 好，回头见。What subject is this scholar study? 这位学者研究的是哪方面的问题? She mainly studies languages and linguistics. 他研究的主要是语言和语言学。In the region of Xinjiang and Inner Mongolia, not many people speak standard Chinese, do they?在新疆内蒙一带，没有很多人说普通话吧? Right. In those places, the minority nationality languages occupy the major position. 对，在那些地方，少数民族语言占主要的地位。Have you been to all the regions you wanted to go to? Do you have any more questions? 你们想去的地区全都去了吧？还有什么问题没有？ We don't have any more questions. The China Travel Service did a very good job and we're very pleased. 没有什么问题了。旅行社的工作搞得很好，我们很满意。Before you go on to exercise 2, read the instructions in the workbook. Exercise 2. For this exercise, you'll need these new words.To be possible. 可能，可能。To become vacant. 空出来，空出来。Or. 空出来，空出来。A brief note. 条子，条子。An American tourist talks with the front desk clerk at the Beijing Hotel. 哎，对不起。楼上的房间不够了。不够了？怎么可能呢？我们安排的好好的。是真的。我们这个参观团一共23个人。
你们刚才说我们全部都住在七楼，一共有14个房间，对不对？对不起对不起，请慢一点说，我不记得了，等一等我来看看啊。哦，在这儿。你们是一个美国的旅行团是不是？是啊。23个人，一共开14个房间，全在七楼。对呀，没错。不对，就有12个空房间，有2个房间还有人呢。还有人？怎么会呢？我还以为他们今天早晨已经从深圳离境了呢，怎么到现在还占着屋子呢？不知道，你最好想想别的办法，看看还有没有空房间。别的空房间是一定没有啊，我先了解一下这2个房间为什么到现在还没有空出来。哦，这儿有了，有一个条子说他们改在下午3点钟离开北京。好极了，没问题了。现在才2点钟，我们还得等多久？现在他们就得离开房间，到飞机场得用40分钟呢。我们搞一下卫生，30分钟吧。那么2点半我们就有房子了。对了，到餐厅喝杯咖啡，休息一下，时间就到了。好，谢谢你，回头见。回头见。Before you go on to exercise 3, read the instructions in the workbook. Exercise 3. For this exercise, you'll need these new words. The counter for portions of food. 份, 份, ham sandwich. 火腿三明治, 火腿三明治, accent. 口音, 口音, linguist.语言学家，语言学家。To be able to distinguish by listening. 听得出，听得出。To be famous. 有名，有名。Another day. 改天，改天。An American walks into the dining room of the Beijing Hotel in a hurry and calls a waiter.对不起，一杯热咖啡，就要牛奶，不要糖，一份火腿三明治，越快越好。每天都是越快越好，你真忙啊。你知道他们给我安排了那么多要访问的地方，真是一天有36个钟头才好。好好，我马上就来。你的三明治，咖啡，牛奶。真快，谢谢你。哎，来了4天了，可是还是不知道怎么称呼你。真对不起，你就叫我小刘好了，比较容易记。小刘，听你的口音，你大概是南方人，是上海人对不对？你真是语言学家，不但会说中国话，还听得出来南方北方的口音不同。哪里哪里，我研究的主要是普通话，对方言没有什么研究，主要是我对中文非常有兴趣。东北西北，南方北方，每一个地方每一个地区都有自己的语言习惯，真是非常有意思。你对中文这样有兴趣，这次来访问有没有跟中国的语言学家谈一谈？谈了，这次中国方面安排我跟很多学者见了面，这些学者在国外都是很有名的。那好极了，你可以有机会多了解一点中国语言学的情况。你对语言也有兴趣吗？我对文学历史都有一点兴趣。你忙，我们下一次再谈。好好，改天再聊，回头见，小刘。再见。Before you go on to exercise 4, read the instructions in the workbook. Exercise 4. For this exercise, you'll need the following new words. Window. 窗口，窗口。Reporter, journalist, correspondent. 记者，记者。Newsreel. 新闻片，新闻片。News summary. 新闻简报，新闻简报。The counter for films. 不，不。Feature film. 故事片儿，故事片儿。Five Golden Flowers, the name of a famous movie.五朵金花，五朵金花。The name of a city in Yunnan province. 大理，大理。Love story. 爱情故事，
爱情故事。To show a movie. 演电影。演电影。Film, movie. 片子。片子。In front of the Dahua Cinema in Beijing, a worker is cleaning the glass cases in which posters are displayed. The Washington Post correspondent, Richard Kessler, walks up to him. 您好啊，卖票的窗口还没开呢。没呢，再过十分钟，九点就开了。您从哪儿来啊？普通话说得这么好。我是华盛顿邮报的记者，在北京已经三个月了。在北京吃的住的都满意吗？吃的住的都满意，我特别喜欢北京的小吃。对，北京的小吃是有名的。东单一带的小吃店你都去过了吗？大部分都去过了，真不错，去了还想去。是啊是啊，您今天想看什么电影啊？想看两个新闻片，中国的新闻片不错。您都看过什么了？我常看新闻简报，上次看了介绍华南华北的一部新闻片，不错。您最喜欢哪儿？我最喜欢黄山和桂林。哦，那是个好地方。我还看过一部介绍少数民族生活的电影。是故事片啊还是新闻片？新闻片，是关于新疆内蒙那一带的。有一部故事片叫五朵金花，是大理的少数民族的爱情故事，你看过吗？没看过。大理在哪儿？贵州？不在云南，那地方可好看了。这个电影今天演吗？今儿不演，下礼拜演。你要看，打个电话跟我们电影院联系一下，我们可以给你留张票。真谢谢你。哎，这个广告是关于大庆的吧？是，那是个出石油的地方，今天的新闻简报里就有。哦，我要看这部片子。好，卖票的开门了，你快去吧。哎，谢谢你，再见。再见。This is the end of the tape. End of Traveling in China Module, Unit 1, Tape 2. 2. 2.